嗨，我是剪刀锋。今天我们收到4只从彰化老司寄过来的剪刀，总共4只要维修。我们来看一下它剪刀的状况是怎么样。先我们来试一下面子测试，这个不行啊，这个夹毛。那其他只应该都差不多哦，大部分都是会夹毛。然后我再给各位看一下详细的部分。第一把哦，这一把被磨得有点过分哦，就是在它刀背的部分，你们可以清楚的看出来哦，这个刀面这个部分是亮面的，但是到了刀头是一个雾面的，有没有？很清楚的一个断层，这也是一样，应该是同样一个师傅的。他们这种刀口都是粗磨的刀口，先试一下把片哦，它是会反刀，这一支一样，大部分剪的时候就是很硬，它都是会反刀。那剪刀反刀哦，看得出来。然后最后一支也是反刀，东北来了，来上工。这剪刀维修的真的是太完美了，刀口、刀背、亮度，简直和新刀一样。这支也是哦，维修后的剪刀简直和新刀一样。还有这2只哇，非常的完美。之前我们有讲到它这个刀背被磨坏掉的地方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我们已经把它做成刀口贝壳刃日式刀法，也是被维修成2段刃，非常粗糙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峰哥把它恢复成日式的贝壳刃，相当的漂亮。我们来测试一下面子，非常的平整。剪刀这支，哇，这个刀口非常平整，金色顺畅。接下来我们试一下法片，下刀精准顺畅，下刀轻柔利落。魏老师，我们费尽了快2小时，终于把这4只剪刀搞定。这4只剪刀原本被磨得超差的，峰哥把它救回来了。各位如果有剪刀的需求，要买新剪刀或者要磨剪刀，欢迎找峰哥，专业的哦。拜拜。Breath across the sand.